哪一句闽南谚语口耳相传，有口皆碑？闽南谚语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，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，多谢感恩。闽南谚语吃好到小宝，口耳相传，有口皆碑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